你们电脑坏了都是找谁修的呀？今天收到同学寄过来的一台雷神 JO 笔记本电脑，他说主板坏了，找售后却修不了，想发过来给我们瞧一瞧。我们收到之后对主板进行检测，发现问题也没有想象的那么严重啊。除了主板 ECA 这一块有问题以外，其他核心部件都是正常的。最后对芯片进行了更换，主板就已经能出工作电流了。最后我们把主板装起来，再次开机，就已经能正常显示雷神的 logo 了，一致就能点亮，成功秒杀。成功进到桌面之后，把所有功能性能都测试好，没有问题就可以发回给同学呢。如果大家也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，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